下雨天，一名外送员骑着机车来到社区送餐，只见车道路口处一个长长的白色感应式栅栏设在那。然而不知是不是外送员拼效率，还是雨天不方便，外送员没联络客户，竟然直接钻旁边的小缝。虽然看来一下通过，但出来就让人意想不到。我过，哎，耐卡住。只见骑士刚加足马力，没想到栅栏这时候却被后头的外送箱给卡住。然而放慢动作，放大看仔细，卡住当下栅栏经不起冲力，瞬间崩裂变了形，伴随巨大断裂声，惊动外送员转头查看，眼看情况不妙，外送员随即后退再加速，这次疑似变形，栅栏阻力变小，障碍轻松排除，外送员这回轻松闯了出去，头也不回，留下烂摊让人收拾。金属压膜的特制栅栏，一道深深折痕就在上头，因为外送员这么一闯，栅栏确定遭到损毁。那现在问题来了，这账算谁的？哎，对啊，安怎讲唔对啊？爱都猛讲给对啊！外送员弄断感应栅栏，事后社区住户调阅监视器，同时PO网协寻外送员。一来住户坚称社区住户取餐都在栅栏外，不明白当天外送员为何闯入。更火大的是，外送员不出面下打给外送平台总公司反映，却没有得到任何答案。啊，你都叫外送的，你都出来外口。现在住户只盼外送员快出面，否则要提告，因为吃顿饭叫外送，外送出了包，就怕最后这笔账全算客户头上，这餐的代价确实很贵。这林中正、严靖宇，桃园报道。